近日，周星驰的金牌搭档香港知名喜剧演员黄一山携爱妻杜婷婷现身杭州某整形医院，公开为整形的直播发布会。除了作为明星嘉宾出席此次活动外，现场他更献上了一首《小薇》回馈观众以及媒体。小薇啊，你可知道我多爱你，你可知道我要爱你飞到天上去，看那星星多美丽，脚下一颗今生送给你。出道30多年，黄一山一直都是以黄金配角的身份出现在大荧幕上。周星驰系列电影《九品芝麻官》中的皇上，唐伯虎点秋香中的华文等一系列的经典角色都为他赢得了不少的人气。尽管周星驰运用配角不胜其多，但大多都已决裂。现场黄一山也是大爆周星驰的猛料，更直言周星驰太不懂得考虑他人的感受。在圈里边很多人都跟他翻脸了，就说不该跟他合作了。其实我觉得啊，因为什么会搞到这种状况呢，就是因为周星驰的要求很高，即使有些时候呢，周星驰就是一个口直心快的人，他就不懂得用好一点好听一点的说话让大家都能接受，因为毕竟大家都是认识那么多年了，突然之间他在片场里边在棚里边说你骂你，不是只有你两个人啊，你跟他两个人，还有在座很多媒体啊，或者是很多小工啊，很多道具的群众演员的，一看，哇，我怎么下台了？我给他骂。